逐个去拢看到讲，哦，牛仔甲草地，即两张太有力，即两张吼，就是顶伫遮咧有效。但是吼，恁若有若像咱有学地理的去吼，甲看看讲，牛，安怎牛你敢知？伊讲迄砖头较早是带袂平安啦，有损失啦，吼种种啦吼。啊，为虾米伊会用安尼用呢？伊吼无迄两个地，但是你有注意着，伊有扣水路啊。扣水路就是讲，可能较早这砖头水路安怎你敢知？水路可能就是四线有刮过，所以伊若扣安怎？扣迄两捆吼，集中伫啊，扣伫。扣伫遐徛，迄个摆起来叫做做记号吼。人工啊，若拍伊的时阵吼，会一记。你著搁踏即个所在安怎？搁做水路，迄叫做啥？你敢知？做记号。所以讲，我咧甲你讲，做着地理书吼，也是讲较早老的先生，伊是做捌做了，即个方式做了，惊人学去。我无定安尼讲，惊人学去。惊人学去的时阵吼，用一个物件吼，就做记号打。结果咱来的时阵吼，拢无去看到伊后壁工具下偌深，拢无看到，敢看到啥？你毋知？记号。看到这八卦文吼，太极、神奇，对不对？转来就安怎呢？甲抄起来，人copy歹势咧。啊，无我来加吼，加9粒，你变我下咧，对不对？换迄个搁抄伊，无我来加2支剑好唔好？对不对？啊，无我搁来加一个啥好唔好？你有发觉着？哦，啊，较会白较会安尼，对不对？一块物件较出头，较会出头较济。你拢无迄个了解讲，迄个老师吼，伊咧变啥是咧变啥，你拢无注意啊。啊，你像譬如迄个所在是毋是？咱讲伊是毋是规个拢平？伊无啥山嘛，海用来做山嘛，迄叫啥物意思？叫做讲，伊只要迄个所在嘛，只要一个物件啊较悬的，伊就有法度挡风啊。你敢知我听我意思？伊有法度挡风啊。伊不管像咱的山，你看咱的山若足悬的，加一个甘露，你感觉？直接石头，你若讲一楼悬的，你敢有感觉啥物？无咧。平地所在，你若加一个走一楼悬的，一个石头伫遐，你有感觉安怎？有足明显的。啊，较早的人就是讲，即个砖头只要缺口，缺一个风口。但是遮个西南风，遮个风拢特别讲，遮一缺口，即个风来拢一定要渗入遮入来，变渗入来吼，即个角落安尼变渗入来吼。砖头的吼，人来讲是查甫的啦，是查某的啦，是讲会损顶的啥，就像咱咧讲的安尼，哦，袂平安，袂平安要安怎？倒大，即空咧作怪，即空作怪要安怎？顶一个啥？顶一个石头，顶一个塔伫遐。顶塔迄工爱安怎？爱叫规砖头款物件来摆，来款物件来摆，就是逐你讲啥咧？一支啊，即个爱一支，吼，即个大家吼是要创啥？是要啥物作用的？真诶啊！你爱了解吼，伊的即个后壁吼，一定有一个含义。但是即个物件，其中就是咱讲的讲吼，有法度理解的吼，有法度理解的占伫6、7分啦。无形的看袂到的，无法度理解的即个部分吼。迄是存在的，迄毋是落的，迄是存在的，无法度去甲了解，理解讲，较会安尼，真诶啊！哦，所以我咧讲的无就是讲，咱有法度理解，我有法靠迄无法度理解，我知影讲，伊的部分的因缘是安尼，啊有一部分是无法度理解，真神奇的啊！咱讲真神奇的，啊你足侪拢听着吼，伫即种你若咧学这公司的过程中，你会听着吼。一个故事吼，一个故事，台湾也听着，香港也听着，中国大陆也听着。哦，以后你若喙齿拢听着，这一条故事你晓得？地理书做啊食羊啊，啊，这羊啊吼，活落去洗困，
啊，迄个原花吼，捡起来再细细，啊，有地理书食，啊，地理书了解了的时阵吼，总吼去对面，啊，逐人排地理，有无？哦，有无？你毋是呢？中国大陆写一出，香港写一出，台湾也写一出，啊。你咧讲迄个地理书是千美啊？哎，我即摆拢毋敢无啥爱食油啊。啊，没有啊，伊是讲迄个地理书千美啊，啊，迄个算讲做到啊，帮助迄个原话趁做地钱的。这故事因是讲安尼，就讲一个地理书做较好，哦，啊，但是有一块地，这块地做好，但是伊若接触甲讲，这块地若点落吼，我目睭会青面，啊，你也饲我一世啦，安尼啦，点落真正青面啦，啊，伫因厝吼，无安尼拢甲饲啦。啊，久来就生啊！你是咧吼，饲白久就毋是人有诶，就会生诶。讲佮讲甲生生就生啊！啊，生诶时阵吼，人啊落只鱼仔落去洗困，起来洗洗好食。我甲对阮遮好安尼啦，无说你有偷听着啊，讲食是剥落去，剥落洗困诶，哎心嘛有足气啦，安尼啦，啊气就甲讲啊讲，恁迄个风水吼，时间到爱整理。爱整理，整理，就听的话头乌开七只白鹤就走出来。上尾啊，迄只吼，去掠着骹凹一个字，所以吼，迄个地理尾啊吼，出一个禁书叫百家禁书，啊，知无？系啊，百家讲完啦，百家讲完有啊，拢即出的啦，知无？拢即出的啦，啊，我伫中国大陆听到也是即出的啦，知无？啊，尾啊，用迄个水啊洗洗，目睭上光起来，了解无？所以讲，一样那边请我食油，把一只出来，自有羊肉店啊。为什么你自有羊肉店？无为什么啊？较好食啊！歹势，我甲各位讲这段吼，毋是咧卫生啊，我讲这段是啥物意思？就是讲吼，恁只要。看任何一本册，也是听着某人咧讲安怎，也是有啥物即款，你着爱来了解讲，你毋通相信假哦，你爱来相信是真诶。但是真诶，你爱了解就是讲，但你讲诶即个人，伊是啥物角度甲你讲诶，你爱了解伊诶背后迄个啥，迄个真正诶属性啊。咱要学是要学啥？要学伊后壁迄个真正迄招啦，咱是要学伊真正迄招。啊，你毋通甲当做是学别讲吼。伊讲的迄是真的，迄是真的，真正迄是真的，哎，迄是真的。你老师像遐咧讲，咱较早拢讲罗布，迄什物前话迄个，马上1点钟后就或者是事。因总办法啦，你讲1点钟是1点钟，迄个一个时辰啊，一个时辰啊，2点钟啊，总会顺发。就要马上去买乐透。对啊，系啊，这个老过伊无。啊，这么厉害。这是真啊，是假啊？你看我这足敏感，你讲真。我真袂少。啊？照道理讲是反啦，拢嘛先生性反。啊，主角嘛是有法，主角有法过啊。啊，对啦，伊这个我较早咧听，这是真啊是假？英准的地理师，他们以前有住庄嘛，他们就自己不能那个嘛，享受荣华富贵啊。可能怕遭天谴呐，所以才给我新冠啊。对啊，无迄个拄只迄个，对摆摊种完的故事，就甲你发得好啊，他就去做迄个主角来饲。其实是安尼讲吼，咱话安尼讲。即个吼，咱咧讲的话呢，老师啊吼，你来看，真正若是真正咱讲的，真正若是有实力的吼，真正若是真正有实力的，你来看，拢这两个。频道。
所以恁讲，是会去啊，哦，所以恁讲吼，恁讲大补椅也好啦，研究面也好啦吼，是真正若学到足高深的啦吼，我甲你讲，差不多拢这两个，毋是财帛就是官帛。因为伊财帛官帛，伊较有法度为啥物去发展，你晓毋知？一路光明啊！义务公民，现代拢义务公民较侪，因为古早时代迄种封建社会吼，查甫人无啥出路啦，得求取功名为什么？为第一志愿，所以10年寒窗无人读，无人问啊，一朝成名天下知啊，是毋是安尼？啊，伊较早文人吼无啥出头，较早文人吼除了读册，八股文读了足厉害哦，所以那个是啥？记小账啊，画小图啊。哦，所以若是落来秀才就是啥？秀才就是加汉莪啊，加减啊技巧，是毋是安尼？啊，捌字拢一般比庄稼人捌咱啊，捌较侪。啊，所以伊另外一部分就是画，所以就义务公民，国书嘛，是毋是？国书有做侪拢义务公民，义务公民出身的。但迄伫古早时代，就是讲有即部分的问题啦。但是伫现代，义务公民吼。毋是啥物歹话，义务公民反倒当即嘛是非常之多，因为现主时是咱讲各行各业嘛，对不对？吼，拢是有一个地位嘛，对不对？是毋是啊？无像较早个时代安尼，分了吼，分了非常之清楚，是安尼。所以讲，除了财阀官宦吼，伫即摆现代吼，义务公民吼，我哪会使出户呢？义务公民嘛会使出啥？嘛会使出柜呢？只是讲吼。伊无行资进，伊行啥？你敢知？伊行，伊行安尼。所以真诶，义务公民也做有起吼。三公五义吼，行政院长落爱去恁厝甲你坐呢，总统落爱去恁厝甲你问好呢。搁较大官吼，搁较大头家吼，来看到你话来叫你老师呢，来甲你请安问好呢，你毋信吗？哇，本眼大师。真诶啦，熟悉的啦，熟悉的，是不是？啊无讲咧，我落爱像看顶棚小工啊，是遮在座的小工吼，有诶，我著师范大学毕业，对不对？我著来正科来出路就好啊，对不对？了解袂？所以讲，现代义务公民较有效。有效啊！因为咱最近有转来一个无足够的李建军，你知道吗？李建军他是大陆人还是台湾人？大陆，但是人即摆较有水准的，以后各位恁以后若要应免证嘛，因就安尼啊。你来写吼，这个生命顾问公司，还有专门人生规划事业成。他们不准写这样子。事业成功指导无啦。中国大陆拢是叫，我是讲伫国内啦，我讲伫咱遮啦。迄款拢伫中国大陆拢无写啦，伊拢写迄种迄个易经研究社啦。